在你们那儿正月前串门吗？今天带朋友们看看，在我们这儿正月里串门到底有多热闹。太猛了这个！家长啊，正好比咱家过年放的长，比我家过年放那个大呀，那个啊。吃的喝的你家也不缺，我给送挂礼炮，祝你红红火火26年。东部的生活不用看，要吃大米有白面，鲫鱼用蛋是常见，吃鱼不用摘脖刺儿，锅里煮上的咸鸭蛋，没有菜不吃饭。3月的9日摆酒宴，喝的酒都有名，茅台酒肉不夜清，最次优质产品大陆零，东家你觉得有水平，这些礼物还不算，东家还有千万存折在银行。祝你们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2026年大发财源！来，谢谢，好人的一生平安，谢谢，甜甜蜜蜜，好嘞，谢谢，祝你们全家幸福，2026年啊！好嘞，谢谢，好人都一生平安呐！好嘞，家家团圆会啊！谢谢。看我大哥这造型，我大哥带着有那范儿啊！这聚四餐啊，大家一起伸手。全下厨了，这是小姐姐整配菜呢。黄花菜。这过年还得是咱东北热闹啊，热闹啊！亲戚朋友这一聚，当然得还是大家一起伸手更有那个年味儿，是不是？过年的包米啊，回来了。是啊。我来啦，人来了，快来呀！好多朋友还想见高雪呢。啊，高雪干活呢。干活呢。你看这么小美吗？尝尝。上的厅堂，下的厨房，这雪。你问问小舅儿，你说我小舅妈呢？那还媳妇没来啊？真快，这么高了哈！啊，你看多快呀！我说今天咱家来的都是美女，是不是啊？都是美女，净美女。过年好，过年好，过年好！哎，看我大哥，这大墨镜戴的，进屋啊！过年好！过年好！哎呀，快婶儿长桃呢。好大姐，我大姐啊！加特林，一会儿放啊！一会儿放。靠大哥，哎呦，加特林太有范儿了！咱来吃饭来了。我来吃饭了。我媳妇这东北菜现在练的嘎嘎，比我强多了。以后是不是要哄我得退休了？跟老大嫂是得退休了，半年哈。丈量。卡门儿。啊，舅妈，哎，是不是应该变成多个茄子？对，不能要一个茄子。你看你旁边改一下。行，你看听我姐的，叫叠了都是茄子。你看人虎浩这孩子，你看人家小崽儿，你看人家。对，行了啊！你看人这孩子也不多。你看人家还乐呢，你看看，人家，你看看，真好。你啥时候有孩子？你啥时候结婚？你就说啊，今年就必须报上。我就留下了，谁别想带走了。今年，这孩子真好。先整块排骨。来，老妹儿来，哎，快，香不香？慢，看我姐啊，真好吃的。刚才我跟你说我吃那块，香。尝尝大鹅。大面锅真是不一样，不迷糊了，晕了，迷糊了。哎呀，就这些火就够用。谁炖的？这你大侄儿。那太香了。刚弄的。够不够辣乎呢？辣乎，辣乎，行不行？正好。真香，我搁这儿都闻着味儿。走，往上。行。行吗？行。你别生气。整块。老姥爷吃哪个？整块腿，这边行，这边行。烫，给晃晃。好，来一块。哎呦，哎，这块肉也多，来一块。行吗？好吃，好吃。我这吃的好吃啊。行，还挺会炖是吧？太香了。这不是不来得快，完了老弟在今年，祝老弟天天好，日日好，他不是给他万年，手里不断零花钱，出门看见了摇钱树，回家看见了对口盆，对口盆的。
好。哎呀，大爷上了啊！好。那我往后边扫着了。行啊！谢谢，谢谢，拧回来，好，拧回来，对，过年了，欢欢喜喜的哈。好嘞，轰轰烈烈的过好过新年。好嘞，啊，对，祝你财源滚滚，好，祝你马年大吉，大发财源，要我事业有成啊！好嘞，一手就大腕，过来。谢谢。多一段的。行吧。哎呀，非常好。咱大爷来了，看看来了，非常好，关系好。帅姐夫，哎呀，谢谢，老了，以后好啊，这一笑更帅。这玩意儿好了就得成，不能捂，捂该咸了。哎，好，吃饭之前还得放瓜煸。吃吧。哎，这就是我们东北的大拌凉菜，必须是得上手啊。哎，咱们这儿不管干啥，少不了这个大拌凉菜。对，我爸在这块儿偷喝快点水呢。真。哎呀，渴了，今天又可以放纵的喝了。一喝这就乐呵。快乐水嘛，简简单单16个菜，啊，铁锅炖大鹅，安徽的臭鳜鱼，还有临沂的炒鸡。说差点啥，同志们？没事啊，同志们，说差点啥？对，差个人好像。啊，差个人。喝酒了啊，各就各位。大飞哥。谢谢夸奖啊！现在12点多了吧？12点多了。这么多人忙哈。嗯。今天得亏这些人，他们看人做的还像样。不吃，吃饭了。吃不吃？快点的，快点吃饭。吃饭了，快点的，吃饭还湿巴巴的呢。快点，吃饭了。新年快乐！干了！今天得动了，你让大家都算了，你得动。是吧？不用他，你都本了。在我家这屋里边一共放3桌，炕桌、地桌2桌，热不热闹？糖包吃着得摁扁子，我大哥给摁扁了啊！对，这样，哇，摁扁了，不是滋味不一样，隔味儿这样的。是口感不一样啊？那原来是包，现在是饼。对呀。口味不行，就是说这个人主要心里美。哎，不那么那个挑三拣四的了，就事儿。对。好，吃完饭啊，晚上开始放烟花了。哎呀，真多呀！哎呦我去！